这监管没有 ban 也没有那个、欸，他是不是闪退啊？笑死！哎呦喂呀，太好笑了这个。先知喵喊呢，在我这里。嗯。神经反应到的时候，你还需要那零点几秒或者甚至一秒的时间去告诉自己说，哎、啊，我要这样子操作。对，所以你真的有时候拐到的时候就赶快做，人家会瞬间反应不过来。然后刚才这个地方我会这样子闪的原因，是因为说，因为他要捏得很紧，他要捏得很死去闪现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如果不在那个距离闪现的话，他就会很没有办法到对面震慑我，可是刚才那个距离，我刚才有回头看了一下，这是一个关键，你要先确定那个距离，他没办法好好闪现的时候，你就跨过去就对了。因为，通常那样子他要闪过去，因为闪现距离其实没有那么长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所以你这样跨过去，他这样紧急的闪现，有很大的几率会卡墙。是战影吗？我不知道嘞。哦，是战影的。哇！你要摸清楚人家是怎么玩的。对。
人家是怎么运作的，怎么玩的，然后怎么去玩一个套路的时候，其实就比较好对付啦，是吧？好，走了，赢了就走呗。对啊，是在你。好，走吧。